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宠物争霸。我发现这只怀孕的母熊过来救这个公熊了。之前这个公熊在这个缸里面都是缩在那睡觉了，今天突然间异常的兴奋。我一看这草丛里母熊正在救它。今天我们是刚从外面散步回家，然后发现的。看，这是母熊挖的地道，从这里挖上来的。来看一下，我们看一下这只母熊。母熊想要救这只公熊。公熊想跟母熊里应外合逃出来，看看母熊，看的是挺可怜，但是我是不能把这个公熊放出来，我怕它吃了它的小孩儿。我们要不把这只母熊放在这只公熊的缸里面，看看它们会怎么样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啊，被母熊咬了一口。